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多木卡修。我们今天讲这一台，今天真的是讲啊因为这个很好猜。宏基的 Aspire 5，其实它正确型号应该是 A514554G 啊，因为宏基的官网上都是用这个来当型号。可是它这里有另外一个型号叫 N20CA，所以说我就顺便写上去。然后这一次没有特别去标示螺丝，是因为它每个螺丝大小都一样。这是宏基拆机的好处，它其实很少有做大小长短不同的螺丝的状况，比较少啦，也不是没有。这台是要扩充记忆体，所以说我就顺便拆机让大家看一下。这台是银色的，然后14寸，规格我是觉得还不错啦，它是11代的 i5，然后有记忆体的扩充槽，然后又有传统硬碟的接的插座，然后又有 M.2 的插座，然后它又有独立显示卡，大家可以看到这是 CPU 的部分，这也是显示卡，显示卡是 NVIDIA 的那个 MX350，行动版的算比较高规一点的行动版显示卡，应该这么说虽然现在好像，是不出来没有，我就忘记了。现在如果说要显示卡好一点，大家要买电竞机啊，这是一般的那种比较省电版的，商务型在用的那种笔电。顺便让拆机让大家看一下，很好拆。要加记忆体就从这边把它插下去就好了。规格是 DDR4 的，原则上插什么都可以啦，大厂的绝对都 OK。如果换电池的话，电池线在这边，然后键盘这边的话应该是，看一下应该有一个是背光吧。然后这个，这个我真的没研究了，这可能要拆起来知道哪一边是接哪一边的。有的可能是背光，有的可能是前面的触控板，然后无线网卡，它是 WiFi 6的，还不错。然后这应该是 BIOS 的电池接口，然后这边应该是，我觉得这边应该是喇叭，它应该是这跟一个喇叭，这边一个喇叭，然后这边，然后这边的 PCB 是从这个排线接到主机板这一边，才有这边的 USB 功能。然后这里是萤幕的排线插座。大致上就是这样子啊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好奇怪的。至于这边跟这边是什么，我就真的不知道，因为两个没有接。OK， 那这台我们就简单讲到这里啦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